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是李彦秀。大家好，我是柯智恩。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李柯太太。对，我们真的是最后一分钟才赶到现场的，因为现在立法院真的是开太多的战场了，对不对？我们是一关卡一关哦。从早上，譬如我以我来说，今天早上跑去内政，然后又开了一个协调会，然后后面今天是护理师节，很快就护理师节，然后又到党中央开记者会，那刚刚是三方平台智库开会。对，我们在三方平台智库开会，我们特别要提到这个财政划分法，这已经讲了非常的多的，所以说呢，你看今天我们匆匆忙忙来跟大家报告到底立法院发生了哪些事情啊。像我早上就参加了一个青年发展法，就是民进党从一上任时候就觉得青年非常的重要，然后就不断告诉我们要开青年的这个咨询委员会等等之类的，就那时候他们就提出我们要有一个母法，就是青年发展法，然后对于未来青年的一些的奖励要立法，然后之后才设立一些子法，讲了八年了，今天第一次召开公听会，好吧。然后之后就跑去参加了一个荧光豪宅，老年人如何让老的活得好，所以嘛，一个是早上是小的，刚刚去参加老的，所以小到老通通包含了，对，很充实的早上、对。那今天呢，我们大概就是还是跟大家来谈一下啊，刚刚跑了大数据啊，真的是智库有一个趋势中心，所以我们会跑出一个大数据，包括 PTT， 还有包括这个所谓的新闻，还有包括这个社群脸书，目前大家关切最多的是哪些的话题。那以政治话题来说的话，其实还是比较关切有关于徐小新跟吴钊燮还有外交部告上我们的立法委员这件事情，真的史无前例啊。对，这大概是第一次我第一次看到一个外交部的同仁去按铃申告，用这么大的动作，到底有没有其他的做法可以处理？在第一时间，一个密件，其实我过去在国防外交待过一年的时间，其实每一份，几乎每一份国防外交的公文，它都会是用密件进来。那当然，如果要审议一个什么军购采购案的话，才会分用国家机密的等级分三个等级，但是一般只要是你是国防外交委员，你几乎所常常会收到一个信封袋，然后上面写两个大字密件。是啊，问题是密件里面会不会有一些滥发的一个嫌疑？你知道现在徐小新的事件就是出分为两个层面，我们先不管他的内容是不是足以构成密件，那他们现在叫国民党就当然就会认为你外交部为什么动不动要发密件，因为你只要是密件的话，你是不太能够公开场合里面去呈现的，你要是看到密件，你对密件里面有任何的疑问的话，你通常是在一个比较封闭的空间或者这个私人的空间当中可以来做一些的讨论。那我们就要问了，那不是那么密件的东西你用密件，那这密件的处理你用限缩的立法委员可以在很多公开场合里面来，所以第一个我们要质疑的是这样子的一份跟捷克跟这个乌克兰这个部分有没有足以到密件的成分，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我们再来讨论它的内容的层面当中，包括他曾经就已经是公开出现在很多的这个捷克的这个所谓的期刊上面，那这个层面当中就已经不构成机密，那为什么用密件？只要是一密件的话，说实在的，巧心目前为止民进党跟他锁定杠上的部分，说你只要用密的这个部分，你在这个行这个立法院的这个权力的行使上面，你是有受到一些的限缩的，你是不能公开的。对，那巧心就会在你内容里面不足以构成密，所以两个说实在的是有点这个鸡同鸭讲的，两个争辩的层次不一样，但是民进党又不断去操作，你就是泄露国家的机密，你又是如何如何如何，可是两个是不同层次的一个问题存在的。不过其实民进党最常的就是用一纸公文，然后一个按铃申告，然后铺天盖地的策御网军，这是三步民进党的标准 SOP， 当他要转移焦点的时候，或转移让我们有机会去了解事实的真相。就是说其实在这一次选举过程当中，我最常听到民众给我的建议就是说，哎，给你们这么多席，你们这一次要把过去盖的很多什么机密的案件，这一次要好好的查，因为过去无论是前瞻的8800亿，然后纾困预算的8000亿，大家都觉得说里面都是空白支票授权，里面有太多的机密都被列机密案件，所以很多民众的期待就是说，透过我们人数这么多，然后去了解事情的真相，因为很多人都会认为说机密案件越多，里面会不会有很多猫腻跟黑手的空间。那刚刚你也提到就是说，到底这个国防外交是不是每一个案子每一个进来的公文都盖一个密件，
那到底密件中间还有没有其他的空间？我们应该是站在立法委员民意机关，我们是可以去把关了解，特别是里面$300亿到400亿之间，将近1亿台币，其实到底怎么发包？它是采购台湾的医材，台湾的医材它有没有？你说不用正常的招标方式，那总要有三家比价的方式吧？就三家来送这个比价，你要买口罩、买什么药品，你总是可以比价嘛？你讲。又太细节了，一般群众、民众党、民进党更不跟你管它里面的内容到底合不合理，它就在第一关的层面上面，徐小新你就是不能够把密件公开，你一公开就是泄露国家的机密，你为什么可以泄露国家的机密？是不是要移转你的焦点？所以我觉得源头还是要放在外交部，为什么把这件事当成是一个密？明明应该不是密的东西，你却把它用密件的方法来处理，然后才来指控我们的立法委员。那外交部所指控的，我说实在的，当你被放上密的时候，我们先从法来看，你被放上密的时候，的确它是有一些照这个立法委员的这个行使权上面，你是不能够在立法院之外公开场去公开，他就给你锁定这一点。那你刚刚所讨论是它里面的内容的层面，你该不该来监督？所以我刚刚特别提出来的，这是两个不同层次的问题。还有，即使是发生这样的问题，以一个行政的外交部有需要对立法委员做出这么严格，特别去按铃申告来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吗？他难道不能够告诉我们说，委员，因为这是牵涉到一些机密的案件，我私下可以到委员办公室跟你来做个表明，他不能够做这样的处理吗？一定要把一切搬上台面上吗？所以我们应该把这个问题的层次、法律的层次跟内容的层次，我们把它区隔出来，这样才有办法看清楚的一个结构，对不对？其实对你讲的没有错。其实上届我在国防外交委员会的时候，有一些议题我们本来要拿来开记者会，所以但是开记者会之前，我们都会有一些事项，我们觉得需要进一步厘清，所以我们会把国防外交委员的这些主要的一些部会首长邀请他办公室来，那他就会跟我们沟通，这个东西可能你要讲，你可以这样讲，你不可以那样讲。我们会有一个沙盘推演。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上届我的做法，所以我觉得。到底外交部当然他可以做这样子的沟通，说，徐委员、小新委员，你可能不需要这样做，我们来跟你做说明。但是他第一时间就去按铃申告，我觉得这就中间是不是在转移焦点，让外界有很多的想法。所以他当然从他对密的这件解读来说，他去做这样的动作，但是我们就认为他不需要可以做到这个部分。然后当然更大的源头是，当你揭开这个内容的时候，完全不需要。而且我要特别提出来，那时候在绿营还有包括外交部都特别提到说，为我们台湾整个国际的情势非常的险恶，所以我们只能够透过第三方，然后对乌克兰施予这样子的一个援助。一起在公司里面消委吴钊燮在最早的时间段呢，他就跟基辅的市长，好不好？乌克兰里面的这个基辅的市长直接跟他视讯，告诉他我们台湾可以捐献$800万，然后对于他的医院，对于其他他的部分加一加，我夯不啷听他那一路这样讲下来，我帮他加奖带1100万，你都可以直接跟人家视讯告诉人家说我可以直接捐款。那你现在告诉我，我跟乌克兰没有直接的关系，我不需要透过捷克，然后30%的医材该怎么去处理？你不觉得这才是一个我觉得最 ridiculous 的一件事情啊，不是吗？对，就是有些事实可以公开的，他都把它列为密件。对，然后你都已经看看你的影像，还不断的拿着大内宣来告诉我，他都已经跟基辅市长彼此面对面在讲我们捐你多少钱，把金额。还有捐款的一个流向都是，那你今天告诉我，因为跟他没有关系，所以我们必须要透过捷克来做额外的处理。我觉得这才是让人家觉得很难去接受的一个缘故啊。不过我真的觉得这跟外交部长的这个性格有关，你不觉得吗？那对啊，他这前两天，他今天早上还在讲说，哎呀，他觉得心里觉得很难过，就是这是鳄鱼的眼泪，先告了这个立法委员之后才讲说，他讲我心里觉得很难过，这个外交部要用这样的状况来告。但是我觉得啦，特别是捷克，当然跟我们这几年跟我们的关系非常好，但是捷克这个医材商去才来台湾不到半年的时间，而且他还不是官员呢。那就可以拿到300到400亿的标案，而且还是跟国内我们的医药商来去做采购。我觉得这一点，我觉得我们不要让这个外交部有机会转移焦点，这一点我认为我们还是要去好好的去把它厘清楚。对，
对，所以我刚刚说嘛，法律的层面我们看是怎么样来，就是密你不该滥发，而且你发了这个部分你还有别的方法来做一个处理。接下来就是你所提到的内容的问题，为什么30%是要透过一个非官方的而且是一个代表，这个有必要请外交部来讲清楚。不过就是因为它都被列为密件了，它更不跟你讨论内容实质的问题，它就在法规的层面上面就不断来攻击你，然后根本不讨论它可能很怕被质疑的地方。那我刚刚提到的吴钊燮嘛，哎，我说实在的，我这样调出他的一些的用语，我现在发现外交部的新闻稿也很用词也很麻辣。你看他对那个徐小新的评语是什么？诡辩、抹黑、心虚、卸责、不服做人道德的标准。哎，其实外交部长用这个语言来批评，其实很重。国际外交界的言行风范根本完全像泼妇骂街一样，而且你就对不对，我们以前的那个外交官的一个风格现在完全不是这个样子了。那我觉得这根本就是因为受到吴钊燮整个个人行事风格的影响，以至于他下面该有外交辞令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大家全部歪楼了。其实这就是外交部用大炮打小鸟，然后来打一个立法委员。可是其实外交部的预算，其实大家都不知道，在部会里面外交部的预算是最庞大。然后呢，你看到过去在选举期间打马文君的时候，就说其实马文君从来没有删过，几乎很少，在国防外交我们几乎很少删预算，我们都是先战歌，借由战歌让部会来去做说明。如果一个监督机关一个立法委员如果连战歌的机会都不能喊，那难道要站起来审预算吗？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因为国防外交的预算比一般的部会都至少要庞大好几倍，而且都是被列密件，所以要问也很难问。但是这就是我觉得民众选这些立法委员出来其实就是要我们好好把关，更何况外交部出状况不是第一次。你还记得之前陈水扁那时候黄志韬在任内的迷航那时候有送钱到国外去，那还有打国际官司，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民意代表的监督的尺度过去这几年让民进党执政8年之后完全是民进党要怎么干就怎么干，然后就是一纸公文，然后就说是密件，然后就把它列密件，你全部都不能掉。大家印象最深刻恐怕都还是当时高端第一时间就列密件，对不对？就是他们很习惯密件就是都不让你对，当你被列上密件，然后你把它做一些公开的方式的话，那你这个立法委员其实你就犯了这样子的一个职权行使法上面的一些的问题，那可能他就有条件，他有权利对你就做出一些不一样。就像今天徐小新所面对的，那我刚刚还是特别提到嘛，有必要什么都列密嘛？而且不是只有列为密，当你对于国防外交任何的时候，你对于他所摊开来的预算，你要他多做说明，你把它冻结，还不是删除哦？做冻结的时候，你看这些立法委员，国民党这些立法委员受到什么样的一个对待？江启臣他在选举的时候，你看他到处风源，到处都被跟你说嘛。你看你就是一个你，哎，江启臣那时候被骂成什么？反正只要是冻结，更不要说，我先不要提到马文君，光是一个对国际外交非常有这个熟悉度非常高的，然后也没有太多统独意识形态的，然后这个江启臣都被框上非常严重的一个指控，好像是中共的同路人，对国建国造不支持。那国建国造花那么多钱，我提出质疑难道不行吗？他是下水，但是他下水有办法潜下去吗？我都不行。你只要任何语言触犯了到他们这么庞大的部分，他们就会告诉你，你就是阿公的啦，你就是阿公，你太阿公。恭维来，所以你这边挡我们的国防，包括我自己的脸书下面就有一堆不知道从哪里来的人，没一辈子没有看过的人，居然说你们干嘛去挡我们国防，你们干嘛是要跟对方输成？这完全就已经洗脑到一个程度了，好不好？先搞清楚立法院的职权到底在哪里，可以吗？其实我要跟所有的听众朋友分享，就是说其实在国防外交，特别是我们在审查预算的时候，各部会其实要问问题很好问，但是在国防外交很多问题问的时候，他都会直接回答委员，我不能在台面上回答你这个问题，我要私底下告诉你，所以几乎你在审查预算几乎问不到任何的东西，那我们都要透过战歌然后
让他一条一条来跟我们做互动跟说明。这也就是当时很多委员，包括江启臣，包括我，包括马文君，借由战歌来了解问题，但是到最后在选举的时候全部被侧翼延上，就是我们不支持国建国造。但是平常讲，江启臣跟我从来没有删过任何一块钱，但没有用啊，他就用，对，他就用大批的一个这个公式里面来，你只要跟这个有关，只要是删或是动，不要说删，就像刚刚李彦秀所提的，他只不过是冻结，冻结就是请你来报告，通常都会解冻的。你只要把我们了解够清楚，难道这不应该吗？而且我真的觉得很多时候他们用的这个密件当中，所以为什么国会改革法，看这又是在我们五月十七号可能会做一个大表决的一个方法，就是明天，对，不是明天啦，奥雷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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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吧，就是五月十七号就是一个大的表决啊。那你说国会无法，你看民进党也在不断的操控，他说为什么这些立法委员，我知道了，立法委员在整个社会上是比较不会被接受的，然后说你看这个比较信任度比较低的，这是全世界都是一样、啊、他说你看国民党跟民众党就是联手要不断的来扩增他们自己的权力。哎，他有没有想过有一天这些民进党也会变成在野党？哎，当他们在野党时候要来监督所谓的执政党的时候，他们也要需要用透过更好的一个武器平台才有办法了解事实的一个真相嘛。你刚刚说的密件的方法，包括你说 NCC， 还有包括我们刚刚所提到的静电视，这一切当中你如果没有办法赋予一个调查权的话，然后又被他放上一个密字，请问你能够看到什么？你什么都看不到。哎、欸。对，这个不是吗？这个立法院其实就是立法局而已，而且跟这个连一个立法局可能都称不上哦。所以我觉得，好好的把国会改革无法处理好，无论是三法或五法相关的一些基本的立法委员应该有的调阅的权利、调阅资料的权利，行政机关，我觉得行政跟立法事实上是要对等的。没错、啊，以过去立法院的。被民进党人数这么多，当然立法局其实他们都用一个这个密件的状况来去处理，还有包括用表决的方式，所以还有包括用侧翼的方式来修理民意代表，这就是所谓麦卡锡主义嘛，用错误的资讯然后来去影响这整件事情，然后让我们应该民众关注的焦点，譬如说这个发包的事情到底我们有没有机会去了解真相，就是用麦卡锡主义的方式来去羞辱，然后用侧翼的方式，然后资讯的不对等，我觉得这个是影响我们立法委员的职权，没有错啊。可是他们民进党为什么会这样的思维，其实很简单，他们都认为他们可以永远的执政，所以呢他们就要限缩在野立委的这样权责，如果把在野立委的权责比现在更扩大的话、他们在执政过去所发生的一些比较是秘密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调查，我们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审阅的部分里面，你当然对于密件你没有办法一窥究竟，所以他们就是认为打从心就认为他们会永远执政，他们从来不晓得有一天他们在野的时候，他们其实也用过今年所通过的这些我们说的国会无法来帮他们把这个行使的权利会做得更好，好不好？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你要换位来思考，不要以为你永远都会是这么样子高高在上的，我还是要提醒。所以老柯建铭最近才会讲老天爷，他就乱了嘛。他我觉得柯建铭其实已经习惯性的就是掌握国会八年，然后民进党很多立委已经习惯了，就是反正人数多怎么样都可以处理，但是一下子这个现在变成国会的少数，然后在民意上又是少数，一下民进党很不能适应，才会脱口而出这个老天有眼这句话。可是我觉得他老天有眼，你看我觉得柯总召跟我们上次在第九届的时候看到他那时候的意气风发横着走，跟现在比起来，我真的觉得他真的是有一点比较憔悴的一点，但虽然憔悴他的讲话也是因人而异，他会跟大家讲说花莲因为还好花莲的地震老天有眼挡下了这个国会无法，可是他又可以眼睛放亮，就说我们吴思瑶这个干事长却是全台湾最美丽的脸庞，我们在夜吧就是看到位对起好不好，我们在夜我也是说到位对起，我也看到他这样非常前后不一致呢。对啊，我觉得柯建铭其实是慌了，就是说我觉得现在国民党跟民众党提出来无论是国会的改革，其实我觉得在民意上大多数的民意上是可以支持，因为至少到目前为止看到很多民意我们也没有打打闹闹，其实我们都以
好的法案、好的论述来跟社会各界对话。无论是最近民进党大法官要处理废死的议题啊，其实大多数民意我觉得都会站在我们这边，所以我才说国民党的民意在哪里，国民党的监督力道就应该在哪里。那是这又是文传会主委的宣传，民众真的这么是认为吗？你要不是看看别的 thread 或其他的这个社群流量来说，可是把国民党给骂得不得了啊，好不好？不过我觉得还是要讲啦，就是柯建铭其实是真的慌了，否则他不会最近状况百出。这个我觉得讲到这个吴思瑶最美的风景是吴思瑶的脸蛋，我实在是觉得这个回到立法院，我觉得这个是民进党互相在取暖。柯建铭一下子在最近大概0403这个老天有眼这个事情，我相信很多民进党的委员也不能够认同，所以赶快回到这个吴思瑶他们三长当中跟吴思瑶取暖。但是我觉得即便取暖还是没有办法去转移这个我觉得柯建铭的心态。我觉得国会改革本来就是社会所期待的，但是柯建铭说错话，现在连民进党很多人都不敢出来护航。对了，然后他又想说我道个歉了事，但是我觉得第一时间赖清德才讲说这牧羊人要有羊群的味道，也就是要有民意的味道。那请问柯建铭有体恤民意？这0403是台湾人的血泪，特别是花莲人特别痛。那甚至很多人到现在还没有家可回或不敢回家，因为地震频传。讲这个老天有眼这句话，当然是大家都不能够认同。对了，但是我们可回应到这个柯建铭，大家已经骂了他很多。我们回应到今天这个吴钊燮，还有我们做外交部，我还是要对外交部做出一个。觉得他们不管是在措辞上面是非常的辛辣，我觉得他们还是存留在一个非常双标。你看今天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新闻，就是说立陶宛要举行大选，而且要争取连任的这个总统，他说原则上欢迎台湾来设立代表处，但是为了稳定跟中国的关系，所以说他们驻立法院台湾代表处应该比照国际惯例改用台北。然后我们外交部听到这件事情该怎么样呢？他会说尊重，他说这是国内就是尊重立国，就是立陶宛里面的一个表达，这是民主国家的常态。当时在改台湾的时候不是大动作的宣传很大力，然后就说我们彼此之间跟立陶宛之间是一个如何这个铁杆的这个友谊啊。而且你不要忘记我们在新冠疫情的时候，还记不记得我们援助了他们100,000的这个医疗级的口罩哦，而且立陶宛后来捐赠我们20,000剂的 AZ， 那我们还诚挚的感谢，然后说这叫做善的循环。然后呢，当我们变改成台北的时候呢，他又开始讲说尊重立国这个总统，台湾都被改成台北了，还要告诉说我们这叫尊重。那以前他是怎么样来骂国民党的？请问他要怎么骂国民党？ Chinese Taipei 去参加 WHO 就已经被骂到这部分了，已经矮化到这个层面了。矮化，那现在是抱着一个台湾那个 Chinese Taipei 都不讲话，等他执政的时候 Chinese Taipei 都不讲话了，还得不到任何的邀请函。不过对吴钊燮这个断交部的部长哦，这个他都还留在位置上，他讲这样的话其实也不意外。但是我觉得民进党要思考，无论是现在马上卸任的蔡英文或者是赖清德，我觉得还是背后牵涉到中美这个他背后的政治的角力。但是我们到底要做棋子还是棋手？我觉得民进党要思考清楚。没有，我觉得好讲就是棋子了啦，还是棋手。对，但是蔡英文老师说我们是棋手啊，所以到底这个背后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去拿捏？两个大国竞争之后，我觉得外交部很难去对外交代、对国人交代说你用尊重就带过。过去在改台湾的时候，你们大动作的表示，他不尊重你叫他干嘛？去骂他吗？就要把那个我们当初援助他的这个口罩的钱退回来吗？我们帮他买的酒要把他退回去吗？他能干嘛？他只是摸摸鼻子。然后我只能说觉得说以后以外交部的一个格局，不管对方是如何，你也不用，如果今天他没有大内宣的去告诉大家说台湾如何如何，今天人家改为台北也就不需要被大家这么样的质疑。因为我们都知道台湾的处境是相当的困难，可是相对于他过去是大张旗鼓的不断说我们是如何的能够坚定的一个邦谊，所以我们当然要挑战嘛。这就好像是你就不要在你写书的时候不断的告诉大家说这个夫妻关系如何如何，要如何做得很好。当你今天离婚而且是外遇的时候，你就不要害怕别人就是用不同的角度去让你的书完全卖不去这个手段来去给你做一个反制的动作，这是相对的，不是吗？对，所以这个就是外交部最大的问题，用两个字尊重跟相对之前，其实
就是双就是两套标准在处理这件事情嘛。是，所以当初不要、不要大肆宣传，对，今天大家就不用这个角度来好好的去给你做这样的一个取笑就对了啦。不过这还是牵涉到赖清德后续未来的在两岸国防外交上面的战略思维跟战略布局到底是怎么样。他基本上对自己这一方面就被认定是台独的这个顽固分子的话，我不觉得他在就任这一年当中他敢做任何比较大的一个动作，所以他也只能遵从小英的这个步伐。所以我个人认为说520到明年的2月1号他都是在这个国安团队上面就是尊重小英嘛，等他自己如果他有办法站稳的话，那我个人觉得那个才是他真正行使他真正总统权力的一个开始，所以现在都还是观察期。那当然是观察期，但是面对美国今年年底的大选，中美持续的沟通、谈谈打打，沟通谈判，沟通谈判，我觉得在这个层面上，我觉得整体在国防外交上，无论是萧美琴或赖清德，其实在那个拿捏上都要拿捏得很清楚，不要随便再讲要走进白宫 要跟习近平喝真奶这样子的话，其实都有可能随时再有一个邦交国或者是对我们这个仅存的又要改名啦，我觉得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 我个人觉得人格啊，从18岁之后大家就很难改变了。如果赖清德从骨子里就认为他是一个台湾独立是他最毕生的一个 mission， 是他的一个使命的话，他现在为了总统大局或者为了这个短暂的一个不要引发太多国际对他的一个质疑，他会暂且会是这样子。可是他骨子里如果打从心里就认为是他的一些使命的话，我觉得他在很多的做法还有他在当他稳了之后他还是会回应到，因为他那已经深刻在他骨子里了。所以就像昨天在参加赵少康的一个节目，他说因为赵少康跟他对垒过嘛，因为他在总统大选，他就提到说他也不觉得赖清德在别人给他准备的稿子当中会有认为说中华民国的宪法是一个中华民国是一个灾难，因为他是选中华民国的总统啊，可是他就会不禁脱口而出，当他在辩论在回击别人的时候他就会，所以赵少康那时候就认为说这个就是他骨子里这么认为，但是呢他会稍微来做压抑，因为毕竟他现在是大家都在看他怎么要来去做，就怕当他骨子里是这么认为的时候，未来有可能在一个必须要做成一个决断或者做一个判断的时候，就一个领袖者而且有个判断的时候，他过去所深思的所坚信的一种信仰的 belief 就会变成他决定的一个关键，这才是我们需要担心的。但是在明年2月1号之前暂且可以不用，因为他那时候还没有站稳脚步嘛，对不对？不，这也难怪最近老美包括这两天美国军舰又绕行到这个已经第三次绕行经过台湾海峡，那最近我像520之前包括 AIT的主席罗森伯格的又要来了，我又要来了，很难这么对这么频繁的来到台湾。其实不只是美国很紧张哦，其实国际间最近也很多人来来往往，其实都对于接下来赖清德在520的谈话，包括520之后的做法，他不会有对，但是520大家都在关注，大家关注，但是大家我自己个人80%认为这520的这个两岸的关系跟国际的局势，我觉得赖清德不会有太突破性的一个层面了，因为他已经被美国框架框死框住了。那个 Rosenberg 还有5月19号了，天哪，四月多才看到他，五月又要看到他，然后我们总统大选的时候三个候选人都去美国看过他，他也分别来台湾看过这个，他大概可见多紧张。对对对，不过此际的 Rosenberg 在台湾的时候4月3号他也历经了一个地震，所以5月19号看到他的时候可以问问他有没有被吓到、他其实跟各党的关系其实都还不错，都还是蛮好的，但是就是对于台湾这么样子来对美国的比重放了这么高，然后对于其他，所以你看这一次当大家质疑说你看日本这次的520的这个来参加的人没有阿索，就是麻生跑去见 Trump、他比较务实一点、那然后外交部马上说 No， 我们有那个日华肯的人大概有上百个人会过来，天哪，连一个救国团都可以找到日华肯的20几个年轻人来你这个时候80几个有也都会，因为我们关系是非常的好，我们要只看到那个有没有那个非常重量级的来代表对这件事情的一个重视，那外交部就会告诉你量很多，值不敢讲。哦，不过当然520对于赖清德对民进党来说是重要，但是对国人来说总统主导的是国防外交跟两岸、如果国防外交两岸、我们不敢期待，反正到2月1号之前他可能也还不是他的人，几乎都是蔡英文的人马去做这个两岸国防定住那个定锚框架的话，那
国内的问题总是赖清德要好好处理吧？现在通膨的问题、经济的问题、电的问题，哎呀，电的问题，你现在两岸这些你都不管，然后国家的这个重大经济的问题、电的问题，你又不能，你又不能处理，那这个总统到底要干嘛？昨天我就看到我们的六位委员，那个桃园选出来的立委啊，就在那边一起在党中央，不，一起在我们的立法院开这个。我想说，这怎么全部是桃园？你知道吗？四月停电35次。分区停电停电了35次，然后台电竟然说没有一户是重复的啦，哎，没有一户是重复，这也可以当业绩耶。我觉得台电还真敢讲，经济部完全现在已经脸皮厚到，就是你我们的涨价涨这么多，然后我们的电压包括我们的基础 载电其实它都还是不稳定，所以你有什么脸来跟我们讲说这个十年不涨价，还有包括维护品质，所以这个都很难去说服社会大众对于台电的服务。但是我对于台电这些基层的员工我还是非常的佩服的，你看风吹雨打，只要有个电线杆或什么之类的，他们都是第一线的时候会去做服务，我们只是对他的高层的讲话我们是非常的有意见的。不过我觉得桃园是有点离谱，哎，真的很离谱，半年来171次的停电，平均一天就是0.9次，平均一天一次，而且桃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而且这半个月来是停电20次啊！然后呢，你看，然后台电却告诉你，4到9月本来就是高危险的这个、高风险的停电期啊？为什么？然后他就告诉你说，是动物小动物特别会。他说桃园最近的这个事故，外力跟天灾占了70%，设备占了30%，所以你看外力。跟天灾表示都不是台电的事，所以这个占70%。OK， 别人家是70%，他有标准的说法。然后我们的设备占30%，而且没有一户是重复停电，就意思说达郎都雨露均沾了，好不好？就不要说没有一户是重复的了。所以我也不知道，你看，可是问题是，你看航空城包商施工拉断电缆呐、啊，造成大圆炉烛了，他每一次都有他的问题处理了，就对了啦。可是你刚刚讲的70%、30%，你很难去说服大家说，光是一整个大桃园地区都是外力，都不是因为台电，其他的可以分区停电跳电刚刚好布局的这么没有一区是重复的，你真的很难去说服大家，就是说刚好那边都是外力的关系，但是刚好可以分区停电，停的这个布局的平均分的这么好，然后只有三成是因为台电自己基础设备的原因，这个说法实在是没有，这完全不具说服力，这个也只证明了台湾缺电是严重的。所以昨天特别赖清德到工种去参加活动，无论见了潘俊荣、苗峰强，大家就提醒赖清德，但他还是讲官话，他讲官话，他也不敢正面承诺，对不对？你看连我觉得比较大的指标就是我们经济部长是这个郭智辉，对不对？他本身是从业界来，他那个时候就提到说核电，好像核电这个部分对业界来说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不晓得他跟王美花，你看王美花我们在跟他对垒过，每次问他什么话都问不出所以然来啊。然后他每次都是在外围一直打转，那不断的跟大家保证台湾未来是不会缺电的，夏天是不可能的，不过也不轮不到他了，对不对？然后呢他去当金控，他当那个高层去了，去当独董高层去了。那像我们从业界来的这个经济部长，他是不是能够真正帮业界来说话，然后真正认为说这个能源政策能源的配比要重新来做思考，那就看看他是不是可以是换了一个位置，会不会换了个脑袋子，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观察的一个重点。不过我觉得国民党包括我们提了核二核三的研议的这个修法的版本，还有包括现在童子贤这个赖清德的重要幕僚军师都已经告诉他，然后包括现在国际潮流包括 G7 也开会说核能是干净减碳的核能，那昨天工种也搬了一个台阶给他下，但是我觉得赖清德还是在讲官话，就是我们非常重视这个议题哦，我们未来没有核安就没有核能，我觉得没有核安没有核能，昨天讲这个话不是对，就是废话，而且是过去我们在强调核能的重要性的时候，这些话不都是国民党讲过，讲了7、8年的时间。我觉得赖清德，据我的理解哦，真的我就听说他其实也已经往这个解，就是往核电的这个方向，没有那么样的坚持。你知道他们现在最希望什么吗？是什么？
最希望脆弱的在野党能够提出一系列的延议的计划，然后呢他们可以说因为他们通过的，所以我们只好尊重。他大概八步的就是希望国民党赶快提出来，民众党大家联合起来，然后呢为我们是以苍生为念啊，然后认为说我们不要去管，只要为台湾好，我们就可以提出这个。那民进党就是可以用这个角度来告诉他们的支持者，哎，这就是他们在家动体哦，啊，他是多数啊，都没法度啊，他就巴不得像做这样，可以帮他做一个解套嘛。所以那问题就是我们要不要买单嘛？所以民进党现在就是双少数，赖清德就是双少数嘛，所以我觉得就是反正要过，就是你们这几个政党过，我只要握住我那个基本盘，对我的基本盘有一个交代。这个所以三个最主要民进党的这个神主牌，包括飞核，包括废死，然后台独党纲，我觉得这三块都是台独他暂时不看，可是废死跟这个所谓的这个核能的部分，他真是巴不得在野党能够帮他解套。那在野党是不是要去被人家骗的，还要帮人家数钱，我真的是不知道。但是呢，以本党过去的这样子常常在开会或在做任何事情都是以执政党自居的，以这种执政党的思维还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搞不好认为现在企业界都需要，因为企业界也常在讲嘛，啊不选你们干嘛，所以你们就应该为我们企业界来做发声。那核会是一个，那这个以核养绿本来就是国民党过去一向的一个主张嘛，那我们也特别在总统大选的时候提到了这个近邻的这个低碳的这样的一个措施，也的确把核还是有14%-18%的这个比重度。那国民党在这个状况之下面，民进党等着我们来拆解炸弹，在这个此时此刻，我们要不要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嘛？这就是一个考量这个选择。对啊，就一个选择嘛，对不对？不过我们已经提出版本了啦，我们还是我觉得民意的需求、产业的需求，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站在民意那边。但是我觉得你刚刚提到民意，我还是要说，我们现在就是不知道。我每次到整卡给党来讲，你是国民党是安怎，你敢人算，给人买去，给党面好敢人算钱。他说就是应该让民进党自己先承认能源政策的一个失败啊，你才帮他掉这个部分呢、啊。对，民进党当然应该对于能源政策失败，第一应该要道歉。你觉得他会吗？他当然不会。但是所以啊，我们在野党要提醒他们。到底为了飞核家园，国人付出多大的代价？无论是用废发电，还有包括核四的封存之后，我们多花了多少钱？那个会计账目还没有进来，还有包括这几年，民进党本来是蔡英文本来是说我们的那个绿能要发展到20%，所以还跳票，但是到现在跳票，现在只都8%，所以我们全部的代价就是让更多的国人得到肺腺癌、肺癌，因为我们很多都是用国力发电。那好嘛，那你已经知道这个样子嘛？那我们也知道未来要解决这样的方法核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议题嘛？那你国民党要不要在这个时候帮赖清德解套嘛？我们率先提出这个延议嘛？因为你如果要延议，你必须要提出五年，你必须要有五年的部分先前提。那我们是不是就现有的法规上面，我们就要先把这个五年的限制把它解除嘛？那我们的国民党的立委当然都提出来，那为什么？因为他们呼应企业界的产业上面的一个需求，认为要为台湾的产业的永续，所以你必须要提出来。那可是你看提出来之后，在地方我们都被骂死，我也不知道你有没有被骂。我起码在地方走跳的时候，我是被我们的乡亲在骂死的。他说：“啊，你想要开不这几款代机的，明明就是错误的政策，你还帮他们解套。你看，这就是一个很为难的地方，不是吗？”对，这个就是在党团在操作。不过，我觉得对于国家重大政策，像能源政策这种议题，我觉得赖清德现在还没上任总统，我觉得他可以以赖主席的身份，他也还是民进党党主席，对于这些重大议题真的要达到朝野和解，我觉得他应该是跟三党好好坐下来沟通。那借由这些沟通，其实我们也可以提醒他们，那些政策其实是错，让国人知道，也让民进党支持者知道，我们为这样民进党错误的政策付出多大的代价。特别赖清德昨天还提出来说核四不用提，其实我们都还没碰到核四，我们现在只接触到核二核三的演绎。那核四的会计账目一直没有进来，但是昨天民进党就很怕他们当时封存核四那个账目被我们挖出来，所以昨天赖清德特别强调说，这个公投法已经讲了，那个核四的这个已经过了，所以核四已经不在讨论的项目之内。但是我要提醒，其实公投法其实只
就是说当时公投法是2018年，已经过了两年，所以公投法其实过了两年之后其实就可以重新再提。更重要的是核四到底可不可以重启，它是一个专业性的议题，所以核四并不是不能讨论，这是大家可以拿出来好好就专业面的讨论。我觉得先把延役的问题给处理嘛，因为你如果不这样去做的话，我们电的问题是没有办法解。你不要讲到，我们不要讲到说产业界，你看台南四月底就发生，哎，你有没有看过台南四月底停电20场告别式？哎，这个真的很扯，我有看到新闻，生平事件突然没有的殡葬所，就他就要告诉你说，你可以无条件的受理退费。问题是对这些丧家来说的话，哎，你垮。你看他这个丧家的部分里面，他的礼厅、他的和平堂、他的永安堂，还有包括他的遗体的冷冻的宫殿，重点是人家告别式进行到一半的时候，给你停电的时候，你看你有20场商家，就是台电在四月份的停电，做的人家告别式那些，我们不是都想透过这个部分，然后透过一些的怀念的歌曲，然后了解这些人过去的一个生平。突然连那个告别式的生平也没有了，你看这个对这些商家、对这些亲属、对这些亲友来说，这真是何情何以堪呐、啊？你不觉得吗？对、啊，而且电子挽联、嗯，对不对？也没有了，也没。所以说呢，这个完全就是，然后即使他们进入到这紧急发电的这样一个阶段，其实对于那个最、嗯、那个已经造成非常大的一个伤害了。我觉得这个很扯啊，太扯了，就是没有最扯，只有更扯。我觉得就是对于商家来说，很多其实特别都有告别式，其实都有看时辰，都有看时间，然后那些遗体冷冻，这都会受到影响，火化的时间，包括后续火化炉那个火化都对呀、啊，用瓦斯、啊，那可能都有受到影响。对呀、啊，所以说这是人民最有感的啦。但是对年轻人来说，最有感的还是我们的 iPhone 16时期可能进不来了。对对对，这个到最后还是要提一下。哎，对对，讨论一下，有点在我们情绪勒索我们哎。然后他们的国中就告诉我们，就是说因为你都没有通过我们四位委员，所以我们 NCC 也要审这个 iPhone 的上来、嗯、也要审 iPhone 的16、17，你们没有通过这个，我们没办法审这个货，就没有办法进来，是这样吗？翁伯仲自己不是被诈骗过吗？他怎么用同样的方法来诈骗我们，用这种低级的话术来告诉我们？对啊，这到底怎么回事啊？对啊，我们现在四位没有让他通过，我们还有三位存在那边啊、嗯、这三位委员难道不能做决定吗？当然可以，因为这是属于行政的处理处分，它并不是需要所有的委员都在现场。其实翁伯仲就提出说，如果 NCC 如果没有做人事上的同意权处理的话，后面连 iPhone 16 17都恐怕没有审，我们没有办法在台湾跟全世界同步可以买到 iPhone 16 17。但是其实这个就是内行人说外行话，然后用同样的诈术来欺骗，这其实是羞辱台湾人的智慧。那我们是不是跳过 NCC直接去跟 Cook 来告状？哎，对，这可以哈。我们直接去跟我们 iPhone 的这个支持 headquarter 里面，我们的 Cook 那个库克来直接跟他告状。你们家谁不是在 Apple 上班？对对对，我们家老公。对对对，直接是跟他大老板来去做告状。然后你看这个新闻一出来，大家一片哀嚎。不过有很多网友说，那就买水货啊，我买水货，我们政府就抽不到税啊，那看看谁比较厉害啊。你看反正就有非常多的人就开始进来，不过有人讲说你放心好了，因为民进党是没有办法，就他不会去阻挡这个美国爸爸要进来的任何东西，所以一定会进得来的。是的，是的，对，这是情绪勒索的这个层面，对不对？用情绪勒索，但是也低估台湾人智慧，但是也是用诈骗的手法在诈骗，在转移焦点了。其实这个跟 iPhone 16 17完全没有影响。对啊，但是他只要是把这个东西跟年轻人的议题完全扯在一起，然后开始操作的时候，就是你们国民党跟民众党联手把我们四位这些、嗯、我们把我们这四位的这个委员把他封杀，以至于我们没有办法开会，没办法开费，你们的 iPhone 16 17就进不来。哇、哦、塞，这也在连连看呢、欸。对、哦、但是我连接连到有点离谱哦、嗯、但是我觉得这是这一届的第一次的人事同意权，我觉得特别是 NCC 这是捍卫新闻媒体自由，还有这个影响到未来媒体能不能导正，我觉得对国人来说太重要了，所以这四位我觉得一定要好好的审，不能随便放生。不，已经被先第一个已经被我们封杀掉了，所以我觉得他们只要提出一个没有那么大意识形态、嗯、他们要审的这个出来，
Google 一下就知道他们整个意识形态这么严重，你觉得对我们来说我们怎么可能让他过、嗯、然后他对这四个人不是也让他们自取其辱吗、嗯、因为还没有来做任何事情就把我们就把他封杀，对这四个人来说也其实也是不太公平，那你为什么一开始就要提出这样的名单呢？就稍微提出一些比较中性的名单大家外界都可以接受，那我觉得在野党的监督其实也就会很合理的去做监督，没有错。 对，所以我觉得是总而言之啦，身为一个立法委员、哦、我们真的是见招拆招，因为现在有太多太多他们的话术、嗯、然后我们就要用我们的技术，然后彼此不断的在做话术技术，对啊、嗯、我们就不断用这样的一个方法来攻防嘛，这就是一个政治的一个攻防嘛。但是就是还是要提醒啊，就是对于他们这一条龙的不断的这样子从摧毁人设，再用不断的话术不断的很多的方法来制造一些很错误的一个讯息，然后全部就推给一个在野党，我想我们其实处境是相当危险的、嗯、因为我们的人力财力各方面都没有比得上目前的执政党的一个资源的优势啊。 对，因为毕竟民进党是执政单位，你看他可以从修理徐小新，从一纸公文，然后密件一纸公文，按铃申告，到第三步用侧翼，然后现在还把他们家54年的这个老宅也拿出来讲，哎，燕秀啊，咱们以后如果真的有机会去买房、嗯、最好买在那个水田地和那个东西，免得到时候你对面要开一条马路，开一条路，人家说你就是哈用你的特权来做这样的事、嗯嗯、干脆大家都买到外面去就好了，不是你千万不要买在蛋黄区，但是你否则你又被人家骂了。但是很困难，是因为其实全国现在都在做都更，我懂，你先不要讲说徐小新是不是投资眼光精准，大家暗示他用投资眼光精准来暗示他后面有背后的交易，我还是要提醒你们那位跟你一起同选区的高嘉瑜，他当初买了34几张台积电的时候，大家说哇投资精准，有人跟他说他跟台积电有任何的关联吗？如果没有的话，为什么用这个标准来说徐小新你就是跟这个金华城有什么关系，对不对？所以就是侧翼一条龙的处理，羞辱修理，就是大炮打小鸟，就是用侧翼的方式来修理。好，那最好是要问你，你认为高嘉瑜是不是投资眼光精准？买了30几张台积电，赶快说，快点，你的对手进来。我不知道，因为他过去的角色很特别啊，所以我觉得背后有没有其他那我就不得只让大家留好了，你赶快去连连看，你去连连看，你也可以去连连看了。好了，今天节目到这个地方，谢谢，非常谢谢各位，希望下礼拜还有更多新奇的话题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拜拜，拜拜。